What's going on? What's going on? 台湾师大学，到底是什么？出来吧，我的工具人！好，海的主人，请问有什么吩咐吗？啊，干什么？你们有没有出息啊？出息！前男友，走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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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为什么分手后还要当工具人呢？就是说嘛，主人，你是我一个人的。干什么？冷静，冷静，冷静。我们是要觉得这样子男生其实蛮可怜的，对对不对？工具人，因为最近有个那个便利商店的广告，对，很有名，超有名。对就是一个男生跟一个女生其实已经分手了，姓肖的一直这位，帮他做很多事情。就比如买票啊什么的一些杂事，然后看的人就有两方的看法，有一些觉得说哇好贴心哦，有一些人就觉得说为什么要这样利用人家？对，说到这个工具人，我们今天请来这位来宾，他人生有没有当过工具人呢？不晓得，一起欢迎我们的苦林大师。欢迎老师好，老师好，我非常的感慨，感慨30年前我去找一个东海大学的女生，她住在那种出租的学生套房里，问我要不要吃，欧安米刷，我说要。她问我要不要吃，木瓜牛奶，我说要。她说好。那我们等一下要不要骑脚踏车去玩？我说好。然后她就站在门口，喂，然后就跑来3个男生，不同房间的，来你去给我买那个木瓜牛奶啊，你去给我买什么什么，然后你去帮我脚踏车在文学院帮我骑回来，然后他们就去了。哇，30年前就有这样的工具人，没想到今天我们还在讨论这个问题，这个时代到底有没有进步啊？这现象一直存在嘛？哇，而且以前是整批使用哎对，，现在常一个要用很多。哇塞，老师今天就麻烦你一起来跟我们参与。对，裁夺一下。为什么这些人甘愿成为工具人呢？而主人在享受工具人的付出时，又怀着怎样的心思？我们各请来数名工具人与主人现身说法，一起来看看吧。请问一下同学，你们觉得分手之后，在什么情况下可以接受当前任男女朋友的工具人？Alex，我觉得除了我被鬼附身，没有其他原因，我可以愿意当我前任的工具人。我就觉得我们都已经分手，如果他要我当工具人，就是在利用我，我就没有办法接受，而且我会觉得他一直就是利用我，还对他的爱放不下，然后这样我没办法做到。我来问一下我们这边这个现任的工具人们，就是说你们的前任啊，对你们做过最不可理喻的要求是什么？半夜都一定要接他的电话，就是他回家一定要找一个人报平安，就是都会打给你。就是他想要找到你的时候，你不能消失，没有让他找到，对，不然会就是不怎么样管？多晚就一定要接他的电话。那你可能已经睡着了，怎么办？他就是狂扣啊，就是扣到你接为止。拖到你接为止。为什么要这样？那样对啊，啊控制，那打给你之后要干嘛？就说啊，我到家了，我要睡了，拜拜。好奇怪哦。怪还有别人有同样困扰吗不？可理喻的一些要求。他半夜就是没有人陪，然后想要吃东西，然后就会半夜搭车去，因为他是南部人，然后我就去南部找他。怎么下去骑车啊？客运客运，他去陪他吃宵夜这样子，吃早餐，所以你是坐夜车。夜车，然后到那边刚好天亮，然后陪他吃早餐。对对对啊，这样你也愿意？对啊，他吃完做什么？还是就拜拜就分开了？看他要想要干嘛。你都配合就对了。对啊，那就是不能像情侣一样这样希望以后可以。啊，他在那个状态里面真。的？那请问一下主人们，啊你们可以形容一下你们的工具人是如何的使命必达吗？我觉得我的工具人就像是小狗一样啦，就是有时候上课的可能换堂课的时候，我知道你是谁哎，你不要讲出来，你的袜子是不是有点露馅啊？我袜子没有换，但是你不要讲出来，会被网友攻击。好，不说不说，讲完故事好保护你保护你，好说。你是地怪客，好不好对，？就是我在上课的时候，就是换堂的时候，我就很无聊，可能就是修别的系的学校、别的系的课，我就没有朋友，我就 call 他来等我陪我这样子。然后短就是可能就是一节下课5至10分钟，啊长的话，因为我现在有女朋友了，所以我可能跟女朋友约的时候，他就会很慢，我就会约他出来陪我先晃一下。可是他就只能陪我晃而已，他得不到我。他得到啊，
他以为要得到你。如果不要脸的话，就讲得出来。啊，我没有说受不了，他不一定是，不一定是，对有一个气息。对啊，他不一定是啦。现在大家都喜欢学他讲话，对，所以不可学。我真的觉得你不要学他。还有谁跟我们一起分享一下？之前我曾经说过，我好想煮饭，可是我家没有电锅。然后结果隔了2天之后，就有那个就是宅配的，就说哦，不好意思，有你的包裹。然后结果我打开就是一个电锅，一个电锅，就是简单来说，我说什么他们就是会照做。你要对，想要东西，我想要什么就会给我，就像许愿池那样。哇，许愿等于你有一个小叮当啊！许愿池你好像里面好像有一对是前任男女朋友，对不对？就是另外一位钢铁人，就是你的前男友。哦，对，钢铁人是一对哦，曾经。对，曾经是。所以他就是会需要去陪你吃早餐那个。对，不会打起来吧？哇，他就是对我住南部，然后他就下来陪我吃早餐。分手多久了？就当工具人多久？他1个多月左右。那有可能会复合吗？请问女钢铁人？再说吧，再说吧。这么一说，又说了2年。对，继续当了2年工具人。有说没说一样。好，那我们这个来看一下，这个他们其实内心是有些 OS，我们今天让他们好好来讲一下哈。好，工具人他们是这样子，其实工具人他心中的想法是说，无怨无悔，他就会回到我身边来。哦，是这样子的吗？真的吗？是你是这样想的，1号。就是有一次他就是一样，就是很晚的时候打给我，然后我就说干嘛？他就说我现在身上没有钱付电车钱，你可不可以来帮我付一下，帮我挡一下这样？我就说哦好，然后我就自己坐电车去了，然后结果去到的时候才发现，原来他是就是已经出去玩，然后就是捡了一个妹子回来。哎呀，捡了一个妹子回来，钱都另外一个女生。叫你帮他们付车钱。对，就是我一看到他，然后就看到他抱了一个妹子，就整个已经是他已经飞傲，然后就是无法行走，然后也没有仪式，然后后来就说，那个我妹来帮我付计程车钱，我们可以下车了。我妹，他说你是他妹，一直说你是他妹。对，这口气你吞得下去？就觉得好算了，就付了计程车钱，然后他们就是要上去了，然后就我就这样看着他，他就说，那你赶快回家吧，拜拜，然后他们就走了，然后我就在自己就是很无奈的打了55688就再回家。那你坐计程车回家的路途都没有哭吗？就是只能默默的坐在后座流泪。太可怜。听说后来他还有在叫你帮他做别的事情。对，就是就是在隔天之后啊，就是他有问我说，明天早上有要干嘛？然后就是我说没有，然后他就是叫我早上在7点，就是那种很早的时候就叫他起床。然后他平常是那种就是睡到大概3、4点才突然醒来的那种人。然后我就问他说你要干嘛？就觉得不对劲，因为自从我帮那个女生就是跟他们付了电车钱之后，她完全没有联络我，就消失了。对，就是完全。然后呢，我就跟他讲说，就想说，搞不好是跟那个妹子有关系，就随便问。然后结果就真的中了，就是他要叫那个女的起床。他要叫那女生起床，他先叫你。对，因为他知道他一定起不来啊，所以他就叫我先叫他起床。那你真的有照做？就叫啦。哎呀，所以你当工具人多久时间？是当那一任我当了快要2年。2年。你这是太有问题了。一直没有遇到新的对象。然后你为什么觉得说这个男人你只要无缘无故，他一定会回到你身边？他已经有别的女生出现。就是觉得，因为他有的时候偶尔还是会，就是极其偶尔啦，还是会联络我。你说你干嘛呢？付计程车钱。就是只是问一问说，你在干嘛？然后就是回一回，就这种很无谓的话。还是会关心你，你就会觉得说还是有一点点小希望。对，就虽然他每次找我都是要我帮他做什么啦。所以苦力老师对这个工具人的这些行为，你们不觉得看不下去？这个动物里面那个鸟类算是比哺乳类傻一点的，但是那个鸟类它都会当
类似当工具人的行为，比如他会送，他喜欢对方的时候，他会送鱼给对方吃，送树枝啊，对，送叶子啊，甚至企鹅会送石头啊，那对方接受，他们就在一起，但是对方如果不接受，他一定马上走，因为鸟也没有那么傻。换句话说，真的比鸟还笨。这些傻鸟，傻鸟，你还想他有那个小兵，他宁愿去捡尸，他宁愿捡尸回来都不要跟你，你还想他回来，你还能够接受这种事情？你到底你真的不能说你是傻鸟，你的不要说你的人格，你的鸟格在哪里？这极限在哪里啊？怎么可以做到这种程度？希望让你们醒过来。对啊。但是大家有没有真的当过前任的工具人，无怨无悔？可能短暂的一阵子。西小瓜，我真的是当到很彻底，像之前那个张惠妹的演唱会，那个票非常难抢，我好不容易有2张，然后刚好就前任打电话说，哎，你有没有办法可以抢到？我就说有啊，我手上有2张。他说那我想要跟我男朋友去看，我就说好，那送给你好。你还说好，还送，不是因为他真的很想去，然后我觉得我以后可能还有机会可以看到，所以就送给他。啊？那贺龙吗？哦，我是被当做工具人，很限定就是 ATM 的角色，就是他搭计程车的时候，我就陪他搭，然后也是我付钱，然后他中午买便当还是买什么吃的，我就帮他买，也是我付钱。那不然就是唱歌的时候也是我去当分母，就我都不认识他会付钱，然后我就对他很好，一直给他钱。然后他就讲说，有一天跟我讲说，贺龙，我觉得你花那么多钱在我身上，我觉得从今开始就是你有不同的定位。然后我就有时候我有升等了，然后他就说你现在就是我的小干爹了。哇，小干爹，小干爹，那么省怎么可能？什么？天哪！所以你就觉得说，耶，好开心，我是小干爹，直接升级到亲人的阶段。哎呦，他这跟直销有异曲同工，这是变蓝钻的，蓝钻工具人。所以小干爹职务当了多久？1个月我当上干爹我就走了，就没钱。那你要学干爹？为什么？就没钱。他都帮你升职了，可是我没有得到一般这样。使唤工具人还不觉愧疚，苦苓老师都看不下去。到底是有什么方法可以让这些工具人为你们无怨无悔的付出呢？对，不需要特别做什么，你自己要自愿的。他不会无缘无故这样做，万一像他有一天他真的完全幻灭了，你说我又没有拿刀子逼你，对不对？到时候他会拿刀子捅你。大学神正妹，人正心更美。由大学神正妹拍摄的2016公益年历出炉啦！想拥有最青春、最甜美的大学神正妹公益年历吗？快上金石堂网络书店购买，一起做公益。为什么？没钱，他都帮你升职了，可是我没有得到一般这样叫干爹的服务啊。张姐对他不够好了，他觉得他开心。还有女生就是令你也当过工具人，是还蛮久以前，就是那时候才刚交往就是没有交很多人的时候，就是现在也没有很多，就是那时候还没有交，经验还没有那么足够的时候。然后那个男生就是分手之后，我就还很喜欢他，然后他就可能后来，因为他其实喜欢很多女生，然后我知道他很花，然后后来他就叫我可能帮一个女生洗照片。然后后来他就说，哎，我字很丑，你帮我写卡片。然后我甚至到后来，就是他跟那女生在一起之后，就是要挑礼物，我还陪他去挑。然后就是，可是那时候就很喜欢，就没有办法。苦苓老师，你觉得他们这样子为对方付出，是有一丝丝的可能可以挽回对方吗？没有，因为你这样做是自贬身价。对啊，对啊，你这样做，你越做他越看不起你嘛。你本来她是个公主，她本来觉得你可能是个王子，你会来追她。王子跟公主是平等的，结果你现在的表现像个太监，谁要跟太监在一起？哎呦，哇，一语惊醒梦中人。但是我要问一下我们这边的这个主人啦，就是你们到底是用什么方法可以让这些工具人为你们无怨无悔的付出呢？我觉得不需要特别做什么，你自己要自愿的。对，他本人一个愿打一个愿挨啦。这句话真的讲得也蛮实在。对啊，你自己我又没有拿刀压着你，你自己要做的。哇塞！哦，你真的要自己检讨啦，因为对，你的讲话可以讲 B 怪客是吧？ B 怪客。他们实在是很可怜，因为他们就是
假如够好的话，他们也不会被丢掉，他们就是要好不好，要烂就没有那么烂，就是留着可惜。食之无味，弃之可惜。就是这样，丢掉又很浪费。如果你够好用的话，我们也不会把你扔掉。你就是难用，可是又不到可以丢掉的程度。变成工具人的，就是你在交往的时候，你没有好好的对对方付出。分手之后，你要急于挽回的时候，你才开始沦落到变成工具人。哦，你觉得交往中没有好好的对待这段关系，所以他在挽回才会变成工具人。所以你们也有一点这种怎么讲，要处罚对方的心态吗？我觉得工具人这些行为都是因为他们之前太过分，所以我们现在只是在讨回来，讨回来这样。适时的给他们一点甜头，然后让他们对我们用心了之后，我们再开始利用他。请问一下是什么？甜头？对啊，请问甜头包括什么项目？当然要让他有一点觉得我们喜欢他，觉得有机会，你有机会。有，太变态了。旁边这位超人，假面超人。而且我觉得就是各取所需啊，就是他们想要见到我们，那我们刚好需要你帮忙，所以有时候可能我们拒绝他们，会觉得哈，为什么不让我帮你？我是最了解你的人呢。所以让他帮还是给他机会，对不对？对啊，就是让他可以有见到我的机会。钢铁人，刚刚那个另外一位钢铁人是说，就是没有啊，我没有特别有没有逼你，你自己要这么做。这种说法你会觉得受伤，还是好像也有道理？就还是会难过，可是就心还在他身上。哇，对，哇，你要先爱自己，才有可能让别人爱你嘛，对不对？对不对？你这样子好像有一点不够爱自己哎。他怎么不看着他讲？自己一直难过。我也蛮爱自己的。那是不是真的在交往的时候，你有做一些对不起他的事情，所以现在他才觉得可以利用？因为他猛点头。对，女钢铁人一直点头捣蒜。没有吧？有吗？对你不够好吗？他就之前也没有对我很好啊。哦，我觉得那就分了就好了。就是分手以后反而更好就对了，是不是？对啊，可能失去了才知道珍惜。真的。失去了才知道珍惜。这样子的，那他现在做这些就是一些回馈嘛。然后苦林老师，你坐在那边好像凡哥哦，分手擂台。这个，不过刚刚讲到一句话，其实这是非常危险的，就是在感情里面不要给对方有任何的错觉。你让一个人对你好，送你东西，替你做这个做那个，他不会无缘无故这样做的，他心里就想，还是要有一天能跟你在一起。对啊，万一像他有一天他真的完全幻灭了，你说我又没有拿刀子逼你，对不对？到时候他会拿刀子捅你。哎呦，很多社会事件都是这样啊。好，但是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刚刚工具人他们是觉得说，只要无怨无悔付出的话，就会回到我身边。但是其实主人他们可能是这样想的，真实的想法是，别傻，别傻了，你就只适合当工具而已。请主人帮我们现身说法一样。像我的话，我有个前任，他就是一直在我身边，无怨无悔，不管我要去哪里、什么时候、去多远，他都要随时随地载我。然后就是其实我男朋友也知道他，然后他就是已经知道我有跟他讲我交男朋友了，可是他还是一直在我身边，一直载我。而且你现任男朋友也没有会生气吗？对啊，就是现任男朋友其实一开始会有点就是不高兴，可是后来习惯了，就是我会觉得有男朋友，但是你是我男朋友，但他只是工具人而已啊，我也讲得很白，他只是载我而已。因为久了以后，现任的男朋友也会用这个工具人吗？哎，你帮我去买个小王。他会载我去找我男朋友。男朋友是有。这个纯工具人，男朋友都在。是载我去找我男朋友。这样他也去找你男朋友。对，就他觉得只要可以见到我，他就很开心。但是其实根本就不是，就是我如果真的喜欢你的话，我才舍不得这样对你。所以他们就自己执迷不悟，然后还怪我们把他们当工具人，他们自己要变工具人的。所以你的意思是你不可能有某一个时间点就真的心动心软？我们已经分手了，就是不可能复合。因为会分手一定有原因，就是相处不适合，或者他对我不够好，就是他不够好，所以我们才会分手。因为工具人可能都有个想法，觉得说不定我这样每天送你，然后有一天你跟你现任吵架，说不定你会跟他诉苦，就回头了。对啊。哦，有每次我跟我男朋友吵架的时候，我就会跟他说，我找他，他就会陪我。可是如果我跟我男朋友和好的话，他就要主动离开，要不然我就会跟他翻脸，因为我已经有男朋友了。他讲他不是在谈恋爱了，他好像至少好像是一场战争，然后他要赢这场战争，对不对？我们这个有时候出国去玩啊，拉车要拉很远的时候，
面对工具人的乱象，苦苓老师要用什么故事来开示？而工具人会有清醒的一天吗？主人坦白心声，原来女友竟也是工具人之一。到底会不会因为这样打动你呢？工具人就是工具人，他们要晋级是有方法的。我会从他们的物质、外表、个性、顺从度来评分。他们可能会有机会，可是应该很久很久。毕竟我女朋友就是最强大的工具人，所以她才当我女朋友。你爱她吗？你有感受到爱吗？我当然爱她，她是对不对？我们这个有时候出国去玩啊，拉车要拉很远的时候，有时候很长的时间没有厕所，那时候我们都会带一个保特瓶。是，哎，临时需要的时候就用这个保特瓶。啊 ！Oh my god！所以找不到厕所的时候，他们就是尿壶的。我的意思，他们就是保特瓶啊。我临时找不到了，我就叫你来一下，等用完了又把你丢掉，继续跟原来的。其他的主人有要补充的吗？啊，蜘蛛人有吗？哦，钢铁人要讲。我觉得他们自己要做这件事情，就不要有怨言。对啊。啊？你不可以不要让他们做这些事，不行吗？你们也是占着贪小便宜的心理。那我讲两句说，哦，可能我肚子饿，我只是讲说我肚子饿，那你自己要送吃的过来，我有求你。那你为什么要跟他讲？你为什么不跟别人讲？有没有可能就是在利用他嘛？有一个状况哦，就是你 FB 上面发动态说啊，我肚子饿咯，结果他就送东西给你。哦，我是也有曾经就是 po 文说，哦，刚刚看到有人送谁玫瑰花，好好，那他也是就拿着一束玫瑰花来找我啊。那这个东西到底会不会因为这样打动你呢？打动我是觉得就是不爱你啊。所以不会改变你的决定吗？会感动，但是不会有太多的改变。蜘蛛人，工具人就是工具人，他们要晋级是有方法的。然后我晋级，对，升等神奇宝贝吗？我工具，然后可是我会有我的筛选标准，就是我会从他们的物质、外表、个性、顺从度来评分。当我跟我女朋友吵架的时候，他们可能会有机会，可是应该很久很久。毕竟我女朋友就是最强大的工具人，所以她才当我女朋友。女朋友都是工具人，所以现任就是了，所以前任是也不意外哈。所以你这个，所以表示说你现在的女朋友，她也是被你这样呼之即来挥之即去吗？对，没错。那我可以请问一下，你对你的女朋友有什么作用吗？可能就是她只是我喜欢我陪她身边，然后被我利用，也没有利用啦，就是还是女朋友啦，对。但是你爱她吗？你有感受到爱吗？我当然爱她，她这么好用，对不对？真正的爱情应该是互相包容，你应该也是希望对方能够开心啊。对啊。对方也许说好当你的工具人 ，OK， 他愿意为你这么做。可是假如你对我很好，你很多是因为我着想，你说不定来接我上下班，我会更开心。你不会愿意为他这样做吗？当然我还是会付出一些，只是他付出大于我的，应该有10倍以上吧。哇，很坦然的讲。哇塞，这个我们真的要问一下这边的工具人，听到主人们他们这样子的说法，你们的作何感想？可能要等自己想开吧。等自己想开，累了就走了，对不对？如果他一直都单身的话，如果他有交女朋友，然后觉得不需要我了，我就会走了。哇，所以你要等到他交男朋友那一天，你可能才会走。就是有一天他不需要我的时候。你确定他交男朋友之后，你就可以走得掉？对啊，自己一个人跑去哭，也不一定。对呀，所以为什么要等那么久啊？因为还爱他。心还在对方身上，爱他。你们在一起多久啊？4-5个月吧。哦，就会这样难分难舍。苦苓老师，你有什么话可以打醒这些工具人？可是你们如果还在继续当人家的工具，就不会有别人喜欢上你啊。对啊，对啊，你的时间就用来服务别人了啊，说不定你会找到更好的啊。对，而且人家就晓得说，哦，你就是专门去做某某人的奴才的，谁要这种人啊？啊，找你来也不过是找来做另外一个工具人而已。为什么不能为什么你们会不觉得自己有任何的优点让他爱你，而只是你的唯一的用处就是你的付出做工具这一点？那所以主人们有没有工
工具人曾经做过什么事情，几乎感动到你觉得说，哎，好像有可能复合，有吗？咸蛋超人哪一位？像我的话，就是因为他就是随口随到的，然后有一次他其实早上8点要上班，可是因为我晚上12点的时候，就突然想要跟朋友去喝个小酒聚一聚，然后我就跟他讲说，我要去哪里，他就载我去，然后他就说，那你要喝到几点？我说我可能喝完已经早上5、6点了，可是你不是明天要上班吗？他说，可是我很担心你这样子回去，没关系，我就等你。他就在外面等我，等到喝完酒什么的，5、6点，然后载我回家，就一个人在外面车上等。然后还有就是，因为我每次上他车，我就是玩手机或睡觉，然后他有时候就是他载我去找我男朋友，我有时候也会觉得他应该有点心酸，就我还是会有点心软。这个还要在这个加问我们这些主人啦，就是说面对工具人的付出，你们会帮他设一个停损点吗？还是你就会让他一直付出，一直付出，一直付出？我觉得就让他自己做到他自己想走啊，因为又不一定说，说不定下一个工具人出现，他就可以走了。啊，下一个工具人出现他就可以走。我就让他自己做到他自己想走啊，他累了就会走。辞职的那种概念。责任制啦。哦。对啊，让他自己。如果我不希望他这么做，然后可是他却想这么做，然后你阻止他的时候，反而对他是另外一种伤害，真的是伤害。而且我每次都会跟他讲说，你如果真的有遇到喜欢的女生，有新对象你就去没关系。可他们就是会一直觉得没关系，我就是要一直在你身边，赶都赶不走老师，他们这样子，对啊。因为他这样等于是，这变成说反过来，我想要看这些工具人们，他是不是他自己对自己不够有自信，然后他觉得自己没有魅力？哎，没有，我曾经，然后我有一个超帅的男生朋友，他跟他前女友都分手快要1年了，然后他还继续帮他前女友付卡费，可他本身条件超好。可是他并不这样觉得啊，你知道吗？自己的自信是，其实他跟他你别人在看他，跟他自己在看他其实不一样。我有一个朋友，他又矮又胖，他对自己自信大得不得了。头发是卷卷的啊？有没有开韩式烧烤店？他最近戴假发。啊，没有，你知道吗？真的啊，他自己看自己，他觉得说我真的不够好，我就是要做这些事情。对，有道理，一定要有，就是你要有充分的自信，对不对？但是我也当过很多次工具人啊，你也知道啊。哦，对，就是我有曾经就是前女友分手，然后我继续帮她缴了1年的电话费，就是这个，因为号码可能是当时我帮她办的嘛，或什么的。对啊，但你怎么醒过来的？你也教他们啊。工具人依旧执迷不悟，背后原因让众人气炸。你就确定说这一位他就可能是你永远最爱的人吗？你不会想要说，那我多去一些认识其他的女生，那说不定在这个过程当中，其他女生、其他魅力吸引的地方，可以让他变成。可是就还是没办法。最让你舍不得的地方是什么？就觉得他傻傻笨笨的。你才傻傻笨笨的吧？你怎么醒过来的？你也教他们啊，就努力赚钱，就觉得这点钱还好。什么态度？开玩笑，什么态度？开玩笑，在帮人家吗？开玩笑，不要这样子想，都不可以。对啊，我们要问苦音老师。对，苦音老师，你会觉得其实感情哦，一定是有一个天平在那边，双方的付出一定是要一样的。你付出这么多，我也付出这么多，你越爱我，我更爱你；你越爱我，就双方一直把爱加上去嘛，所以就越加越多。可是像你这种只单向付出的，其实会往一边倾斜。就在这边，你越做这边，其实你觉得他会回心转意，他其实越加的看不起你，你连这样都肯做。那你算是个男人吗？你算是个这个够格的嘛？那这是个问题。那另外一边一直付出，你付出一直带着那种不切实际的期望，如果那个期望终究落空的时候，我觉得恐怕不是伤心的离开而已，我觉得恐怕会翻脸哦，恐怕会做出比较激烈的行为来。大家不要小看，所以各位那个主人你也要小心，不要尽量避免这种事情，因为这个事情久了之后。你将来你的工具人翻身变成科学怪人的时候，那你就跑不掉。对啊，真的有可能会反扑的。好，我们再来接着再研究一下工具人，他们还有一个心态是这样，他们觉得说我可以补足他现任没有的，只要他需要我，我也能甘之如饴哦。
绿巨人浩克。那时候他跟他女朋友吵架，然后因为大家就是他女朋友也不在他身边，然后因为我跟他联络上了，他就是都会找我，就是吵架的内容啊，或者是他心情不好干嘛的，就是都会来找我。然后像那时候就是他，因为他是上大夜班，然后那时候我还就是从他上班陪到他早上下班，就是完全都没睡，然后让他去休息这样，因为大家没课的时候可以休息，然后就让他去休息，而且我还会一直祈祷说不要有客人进来，就是可以让他一直休息一下，因为他也不舒服，上大夜班又很累。你除了花时间陪他，是不是也有就是帮他付一些金钱的上面的？就是像他就是大夜班，有时候很无聊，然后那时候他就是要玩手机游戏，可是是要用电脑出资的，就是要开电脑才把灯序好。然后那时候可是已经是半夜了，然后他就说你可不可以？而且那时候我们没有复合，可是因为他需要我帮忙，所以他就会称宝，就是叫你宝贝的宝，是不是？对。哦，叫你宝贝，我们商量一下。宝，我们商量一下。这个时候就叫你宝了。对。嗯。那时候已经很晚，大概凌晨3、4点吧，然后就叫我出资，就是叫我帮他开电脑用很多次，然后他就那时候我睡着，他还狂打，就是打电话 call 我，然后那时候我还惊醒，然后就继续又帮他用，就是又开电脑帮他出资灯序好这样。帮他付钱储值。那他也不会还你这个钱。他就付出了就决定，如果付出去了就没有想要拿回来心态。啊！而且他都叫他宝了，他就很开心啊。想说他那时候嘛，就是执迷不悟啊。苦力老师到底要怎么研判对方是不是真的只把你当成一个工具人的？怎么研判呢？我觉得很简单，一个就是看他要你做的事情，他自己能不能做。比如说买东西，他自己可以去买啊，领钱他可以自己去领啊，写作业自己可以去写，他能做的事情，他都叫你去做的话，那就表示他存心在利用你，这是第一个。然后第二个就是说，你给他的东西，像工具人常会送东西讨好对方嘛，送这个送外套送手机什么，可是他送给你的东西是远超过他所能负担的，他为了送你的东西可能还要分期付款，还要欠卡在什么，那就不应该是你要收的，千万不要有这种心理说占便宜，反正你谁叫你要送我，你白送就白送嘛，但是人家送你不会是没有原因的，所以这第二个要衡量的，就是这个是不可以的。那第三个就是说他已经有别人了，他已经有男朋友有女朋友了，你已经被淘汰出局了，被淘汰出局的你就好好的你就去。事实上，你挽回他的方式不是还在他身边，反而是离开他，然后可能更好。所以同学，如果你们极度需要前任帮忙的时候，你们会用什么方式开口？世轩，你还装病啊？对，我想说可以利用那个他的同情心，对，然后想说，亏你是暖。那你是得什么病？就是说我感冒很不舒服，我完全没办法下床，就没办法下床。你可不可以去帮我买一个什么东西这样子？这么严重？可是他帮你买东西回来，看到你就好好的啊，就装到底了，就是装到底，戴口罩啊这样子。这个问一下我们这边的主人们啦，就是你们自己看这些，同学牌子不要举，不要放下来，看一下他们这边的答案，你们觉得他们的方法用的不错，还是你们有觉得更好的方法？方法很烂，很烂，很烂，这都不行。要让人家当工具人是有 SOP 的。什么 SOP？ 哇塞，就是一开始你要先跟他聊天，你要让他觉得他很重要，你跟他分享你生活的琐事啊，我今天干嘛去了哪里做了什么，就是一些闲话家常，然后再带入你要他帮忙的事情。像我的话，就是因为我报告很多，功课很多，懒得打，然后我就会跟他说，好累啊，好想睡哦，可是我还有好多报告没有打。这个时候，如果他进一步问说什么样的报告啊，基本上就中了，上钩了，就中了，然后他就会说，那你去睡觉，我帮你打。那你就说，真的吗？可是这样子会不会不好意思？就是你要退而求其次，让他在进攻，就会变成他甘愿这么做，他就说没关系，我帮你打，你去睡，就会变成他自己主动要帮你的，也不是你要求。然后好像你跟他说，
好吧，那谢谢你，我去睡了，因为我头真的好痛。他就觉得自己真是解救你了，他就会很有成就感。哦，这位同学你会成功的，够狠，真的蛮厉害。我会用心理战术哦。好，我们再来看一下。好可怕。虽然工具人觉得说，只要他需要我甘之如饴，可以弥补他现在没有，但是其实主人他们的想法是这样：我要你出现的时候，你才可以出现，绝对的召唤兽。主人这边你们心情是怎么想？我要你出现，你就是得立刻出现。我不需要你的时候，其实你可以不用出现。你出现的话，我反而会觉得很烦躁，会觉得很麻烦。你对我就是个累赘。有必要讲话这么狠吗？就是跟女钢铁人讲完，男钢铁人这样，对，好可怜，再被重击。对，因为我跟他之前就是有曾经有一次。我们吵架的原因就是我们那时候大家一起去唱歌，然后那时候我本来是跟另外一群朋友约，然后结果他就一直想要来，然后结果因为前一阵子我跟我朋友吵架，然后结果我就跟他诉苦，然后结果因为我是跟吵架的那群朋友一起出去，那他是说什么他怕我会被欺负或者什么的，所以想要陪我去，他怕我被酸。然后我就觉得你这很多余耶，我就想跟朋友出去，你到底在跟什么？这个工具人的想法，钢铁人就是还是会担心他，因为唱歌有男生嘛，就会担心他的安危什么的。对，他不是你女然后朋友晚上回家怎么回家？关你什么事啊？他不是你女朋友了。对啊，关你什么事？好，哇！但我好奇哦，真的讲真的，就是说有没有可能是？主人他还是有时候会奖赏一下工具人的，比如说，这当然一定要。比如说怎么样？比如说很久，那男生可能说，我好想你哦，你可以让我亲一下嘛。然后你就说，好啦，那你只能亲脸，亲这边亲一下。这个不行，就是我觉得对于工具人绝对不可以有肢体上的给予，绝对不行，因为这会完全毁掉这个工具人对你愿不愿意付出。哇塞，这么严重！哇塞，你好狠哦！你顶多可以跟他讲说，你吃饭了吗？就是言语上的问候就好了，不要这边肢体接触，就是你们破坏一点点的小关心，工具人都会觉得好开心哦。就说太监嘛，太监你是不可以碰我的，叫你干嘛就干嘛，我叫你干嘛就是你的福气了。哇！所以其他主人们也同意吗？就像我之前有约一个工具人去逛街，一开始就让他觉得他终于约我了，我就约他去逛街。可是逛着逛着。我就说，那边有那项链还蛮好看，可以定做，不然你试一下好了。然后试完之后，我也没有买，然后我只是想知道尺寸，因为我其实是要送给我女朋友的惊喜。然后她的身形的脖子应该看起来也差不多，我就利用她一下，只是我没有告诉她。后来我试完之后，我就跟她说，我等一下跟我女朋友去看电影，好，那今天就这样了，拜拜，我就跟她拜拜。所以你给她的好处到底是在什么？好处就是我让他以为我有要约他，然后要跟他逛街，跟他约会，是有约会啦，只是约那30分钟，只是为了约他出来试一下。他只不过是一个试项链的脖子而已。我觉得听这么多这个主人的想法之后，工具人会不会觉得说有点后悔当初要做这些事情，或是现在还持续在过来吗？很多朋友都会跟你说，就是下一个会更好什么什么的。可是等到你遇到可能新的女生或者是什么，可是相处的过程，你就会觉得他不是他。你现在几岁？我想请问你，现在大概几岁？18。对啊，你18岁，你人生活了才17、18年而已，你就确定说这一位他就可能永远是你永远最爱的人吗？就是挚爱吗？全世界有这么多人。对啊，我也才60岁才敢确定，你18岁就对啊，对啊，李老师前一阵子也才确定的。对啊，不知道以后，可是现在就是只爱他。你不会想要说，那我多去一些认识其他的女生，那说不定在这个过程当中，其他女生有其他魅力吸引你的地方，可以让她变成。可是就还是没办法。因为刚分手1个月了，我觉得现在可能还在一个状态。好吧。那他最好的地方在哪里？最让你舍不得的地方是什么？就是觉得他傻傻笨笨的。你才傻傻笨笨的吧？我的天哪！都不傻。从头到尾你不是被用的人吗？对啊。果然，他们还觉得说，你看我有帮到他，他傻傻的，他要没有我的话，他生活上的很多事情都没有办法处理好。
这是工具人的情操。而且今天他讲了这么多话，你都没有从他的话里面得到一点就是蛛丝马迹，觉得说说不定真的有一点，如果你持续这样做，应该是没什么机会。你没有觉得？我可以跟他说一句话吗？OK，请说是女钢铁人，请。完了，不要难过。完了，至少在撑。这个工具人又被续聘了，续聘，他讲这一句就续聘了，哎，真的耶。又签了合约了。好，那我们现在请那个男钢铁人的眼睛闭上好了，好不好？然后我们要问一下女钢铁人，你们之间可能还有机会吗？究竟工具人有没有机会赢得主人的心呢？现在请那个男钢铁人的眼睛闭上好了，好不好？然后我们要问一下女钢铁人，你们之间可能还有机会吗？啊？居然？你是认真的？认真的吗？我觉得，因为反正我现在就是也没有新对象了，那他自己要这样子对我，那其实很多时候我会被他有点小小的感动，但是。我们已经不知道能不能再相信你了，这说不定又是你的新的一招啊！这个不是续聘，这已经是终身约了，终身契约。对呀。但是他自己现在也走不出来啊，那我就多陪陪他啊。应该这样讲，就是说你是不是也蛮喜欢他现在对你的好？因为他可能之前跟你在一起并没有对你这么好，你现在反而会觉得他这样对你是很好的。会觉得这样子比较好吧？你是不是失去他了以后才对他比较好？有一点吧。那如果你们再在一起的话，你会像现在一样对他那么好吗？会啊。那如果这样的话，你可以考虑跟他再在一起。对啊。对啊。好不好？因为我觉得现在只要知道他在干嘛，然后好好的就好。哎，我很想要知道，就是小小兵跟那个浩克，他们被鼓励到了，完了。你们看到男钢铁人这个状况，你们会跟他说什么？我觉得他很伟大。你觉得他很伟大？你才伟大吧？你们都还不错啦，你跟伟。那你们到底在想什么？浩克呢？浩克，你觉得？你想要跟他说什么？赶快走出来吧，下一个会比较好。哎呦，就对了，这个想法才是对的。没有必要把自己的价值拉得那么低。真的。那我想问，你真的觉得下一个会比我好吗？他真的要问你喽，他真的要问你喽。对，他要把他要回来。我觉得现在是你最好。他在面具底下奸笑，我看到了。没有啦，他应该哭才对吧？应该哭吧？他竟然笑成那样，招又成功了。他有嘿嘿嘿，我又得手了。对啊，他真的在笑。对啊，笑得好开心啊！开心的笑。哦，好啦，你们自己去瞧啦，我们也没办法。对呀，好了，祝福你们啦，希望有好结果。但是还是想要知道一下，主人们对于就是在使用工具人的时候，都从来没有一丝的愧疚吗？会有愧疚啦，因为其实我们也像大家讲的，我们也没有逼他，他们要自己检讨。我觉得工具人就该好好的像他们的，就是我讲的要进步，因为他们现在就是只是个尿桶而已。你需要它的时候，它会很好用；你不需要它的时候，你会把尿桶摆在桌上吗？不会。所以我在勉励他们要进步，下一个主人会更好。下一个人会更好。我真的好想，我想把面具摘掉。不行，他们很真诚的剖析他们的心情。对，他们就是要说心里面的实话，对不对？哦，所以今天这样讨论下来，胡老师，我们有帮到工具人吗？我是要帮他们的。我是说我们有帮到吗？你觉得？我觉得其实这样讲，我们各用一个字来形容两边的人啊，这些主人他就是贼。他就是个贼，你知道吗？他这个心也很贼，他明明知道说这个东西不该是他的，但是呢，因为他还有用，他就多少拿来用这样。对。那嘴巴上说是你自己愿意的，事实上你也知道，你如果不愿意，他也没办法愿意啊。然后他逼着来送钱给你，逼着帮你做事情嘛，对，所以他们就是贼。那这边的这些工具人呢，他们就是贱。两个都是贝字旁，他就是贱，我就是要你糟蹋我，就是要你看不起我，就是要怎样，我都没有关系，我就是愿意付出
无怨无悔，然后有一天等你回心转意，就算你不回心转意也没关系，你跟别人睡，你也可以找我来帮忙。你现在只让他知道有你的方便，你也许可以让他知道没有你的痛苦，搞不好他真的觉得说，哎，好像你真的不错。所以你男钢铁人，我建议你不妨就从试试看女钢铁人开始，今天开始不要做他的工具人，看看他会不会觉得他反而想叫你回来。今天非常谢谢大家这么的老实哦，同时也谢谢古林老师哦，谢谢。